那今天第一个要讲的讲题呢是肠道微生物跟膳食纤维，好，那这对肠道保健事实上非常的重要。在肠道的保健里面提到维生素，提到这个微生物还有保健成分呢，基本上有两个专有名词，那就是益生菌与益生素。那益生菌顾名思义就是跟微生物有关，那在世界卫生组织的定义呢，很清楚的说这是活菌，然后它摄取进入到肠道消化道中呢，可以产生对人体有益的效果。需要对这两个名词加以定义，我想主要是因为跟许多的食品产品有关，所以大家需要有一个品质的标准。那产业界还有消费者甚至政府的管理都需要有一些比较明确的准则标准。那我们常见的益生菌呢，就是乳酸菌跟双歧杆菌，也许未来会有更多也说不定。那益生素呢，基本上它就是食物里面的成分，就像纤维素这样子的成分。那我们可以用另外一个观念来说明，就是机能性的纤维成分。那纤维成分很多，特别强调机能性，也就是它真的是可以跟益生菌配合，然后在肠道里面产生作用。那我们最常见的产品大概就是很多寡糖类的饮料，那这些寡糖呢就算是机能性的成分，那也就是益生素的一种。所以细菌跟这些食物成分彼此之间实际上是有非常密切的关系，在我们的消化道里面。平常我们是非常害怕细菌的，害怕微生物的，因为在我们的观念里面都是病原菌嘛，会治病。但实际上微生物在我们的健康还有饮食系统其实扮演很重要的角色。我们有很多发酵的食品，比方说你所吃的酱油，那比较稀释的像优酪乳，这些都是利用微生物发酵出来的。还有现在很普遍的酒精饮料，酒精的发酵也是由微生物而来的。所以其实微生物扮演很多重要的角色，不过大部分的时候我们比较少想到微生物就住在我们的身体里面。其实我们全身有许许多多的微生物，它的数量比地球上面的人口还多。我们的皮肤，我们的这个任何跟外界有接触的这些表皮系统，包括我们的呼吸道。那我们今天呢先跟同学提示，在消化道里面其实有非常大量还有多元的微生物。那在这个图里面你可以看到，消化道从我们的胃开始算起，然后一直到最后的大肠直肠。胃部因为酸度很强，所以它是一个灭菌的环境，所以微生物数量非常的少，只有100到1000左右。但是呢，随着酸度逐渐减少，进入小肠的肠道的部分的话，你可以看到微生物的数量大幅的增加，它比地球上的人口还要多上1000倍，可以高达10的12次方以上。那不只是数量很多，它的种类非常非常的多。目前专家估计有超过500种的这种所谓的 species 生物种类。那各位熟悉的乳酸菌啊、双歧杆菌啊、大肠杆菌啊、肉毒杆菌啊等等，这些菌属其实都在消化道里面可以存在。所以这些微生物呢确实不能等闲视之。那微生物到底扮演什么角色呢？微生物也是生物，所以他们也需要养分。那他们的养分从哪里来呢？有两个主要的来源。一个就是我们在消化道里面所分泌的各种的消化液，里面有蛋白质啊，里面有各种的矿物质，事实上都可以供微生物来利用。好，那另外一个来源呢，就是我们所吃的食物不能消化的残渣，然后到了肠道的末段的话，那就是微生物的养分了。所以我们所吃的这些机能性的成分，然后跟微生物，那对体内呢的代谢其实有一个密切的关联。那这样子的关联现在研究非常的多，这里就举出一个例子来说明食品产业他们在寻求益生素的时候，除了把微生物养起来之外，它要产生什么样子的健康效应。所以我们举个例子来讲，比方说从
食物里头提供的一些我们常讲的抗氧化的多酚类成分呢，那其实到了肠道之后呢，在消化道里面，因着我们饮食的状况不一样，成分不同，会改变我们肠道的微生物。所以从小到老，然后不同的在不同的生活环境，基本上肠道的微生物会不一样。那肠道微生物改变的时候，会产生什么效应呢？大家如果还记得，肠道小肠的表皮细胞实际上是非常紧密连结的。那这些微生物呢，它们可以产生很多的代谢物，或者是它们的分泌物。这些成分可以改变我们肠道细胞之间的连结程度。那这里举了一个有益的例子，就是它可以让细胞之间的连着蛋白质，像 ZO1 啊，或者是Crudin 啊这一类 的蛋白质呢，它的量增加，然后让细胞之间连结的更为紧密。那这样的紧密有什么好处呢？基本上就避免一些不必要的成分或者是病原菌，那很直接就进入到身体里头去，所以这样就会产生了很多的保护的作用。那另外呢，也有可能会改变我们肠道的一些荷尔蒙的分泌。所以在这里的话，有许多的荷尔蒙呢，都可能因为这些微生物的分泌物，然后影响了刺激的肠道细胞，那刺激的肠道的免疫细胞，所以产生了很多的这些荷尔蒙类的成分。那病原菌或者是外来的微生物不容易进入到身体里头去，所以我们血液里面呢就不会有很多因为外来的物质、外来的微生物所引发的发炎的作用，那发炎的物质就会减少，这也是一个有益身体的保护机制。那荷尔蒙会做什么呢？荷尔蒙它其实循环全身，可以在肝脏，可以在脑部，那可以在脂肪组织，产生各种效应。所以这里就列举出来，比方说可以控制食欲，让饱足感增加，然后饥饿的感觉减少，那这个就跟体重控制有关。那也可以在脂肪组织改变脂肪的代谢，消耗比较多，所以可以控制体重，控制我们血糖的上升，总之有很多一系列的好处。那现在的研究进展到什么地步呢？实际上有许多的研究都在研究从肠道一直到脑部的影响，那看起来距离很远的地方，却因为微生物透过对肠道的刺激，然后身体里头的这些荷尔蒙循环系统真的可以影响到脑部。那在这里就让我们了解，事实上我们所吃的任何一样东西，那都可能影响到我们的肠道微生物。最会影响肠道微生物的成分，基本上我们可以说就是膳食纤维。那膳食纤维是什么呢？我们如果用另外一个名称来看它的话，就更能够了解。膳食纤维其实是多糖类，可是多糖类里面呢是不能消化，不像淀粉那样只能够消化的成分，所以也称为非淀粉性的多糖类。多糖类告诉我们它的构成成分其实是各式各样的单糖，除了葡萄糖以外还有很多其他的单糖类。那膳食纤维的来源呢，基本上最原始的来源就是天然的来源。膳食纤维主要是从植物性的食品而来，因为天然的来源就是植物的细胞壁，还有植物细胞壁之间连着的成分，所以有胶体的成分，还有像植物的分泌物，我们知道有树胶这种胶体的成分，所以这是植物非常独特的成分，在动物性的食品一般来讲是没有所谓的膳食纤维这一类的。那科技可以帮助我们了解了膳食纤维的组成构造之后呢，就有很多种方式可以人工合成，所以可以由产业来制造一些不能消化的多糖类成分。那这些加种在一起，不管我们所吃的是天然的食物或者是人工的添加物，都构成膳食纤维。那膳食纤维在体内怎么利用呢？很重要的是它可以被利用，可是利用的方式不是由人体自己的消化酵素来分解。好，分解淀粉的是我们自己分泌的淀粉酶，可是我们没有办法分解膳食纤维，因为没有对应的酵素。那么消化膳食纤维、分解膳食纤维所用的酵素基本上就是由各式各样的肠道微生物而来，那代谢的效果也不一样。肠道微生物代谢膳食纤维的时候呢，我们称它的作用叫做发酵。
那产生的成分里面就有气体的成分，所以膳食纤维摄取量大的时候，其实会很容易肚子胀气，那甚至有放屁的这样子的生理作用。那讲到膳食纤维，就是植物的细胞构造，所以这边我们稍稍来看一下植物细胞的特点。植物细胞其实有一点方方正正，因为它含有细胞壁，用细胞壁的结构来让细胞有一个形态。那在这边呢，各位可以看到，其实细胞壁的成分哈，基本上它就是隔开了细胞的间隔。那刚第一道生成的细胞壁，我们称它是 primary 的 cell wall， 它其实蛮薄的。可是逐渐的成长呢，它还会有secondary 的 cell wall， 哈，所以细胞壁是这样随着细胞的成长逐渐的加厚的。那在植物细胞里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特点，你会看到这个中心很大的一个球状的这个空间，那我们称它是液泡。液泡里面还有非常多的成分，包括植物的色素，那我们所用的这些蔬菜水果有不同的色素，那基本上主要就存在液泡里面，所以液泡里面还有很多不同的成分。那了解细胞构造呢，要让各位看一下。有些人担心说，当我们很剧烈的来把植物的组织搅碎的时候，是不是膳食纤维都不见了？是不是纤维素都被破坏掉了？那其实我们要来看一下细胞的大小。植物细胞呢，基本上它的直径大概有10 micrometer， 那这是 nanometer 的1000倍。好，所以任何时候，即使我们切到很薄很薄的、几乎透光的切片呢，实际上还是容纳了非常多的细胞。所以在一般我们的烹调器材、切割器材呢，实际上居家用的都不太可能把细胞打散。好，那纤维素事实上是细胞壁，每一个细胞它的细胞壁的构成分，所以各位可以稍稍看一下纤维素呢在细胞里面存在的时候，如果这是一个植物细胞，那它的细胞壁，我们取一小区的细胞壁来看放大，其实是有含有很多的纤维素。那每一个纤维素呢，里面又含有很多的纤维丝，纤维丝呢是有好多的这个丝状的线形的纤维素分子所构成的。所以其实在我们的所有的调理器材呢，都不会真的把纤维素完全破坏，我们可能把它切断了，把这些纤维素切断了，但是实际上它都还是存在的。好，膳食纤维的健康效应呢，可以最早可以追溯到差不多80年代的这种大规模的调查。那在欧洲许多国家的调查呢，就呈现了这样子的资料。好，各位可以看到第一个图像告诉我们，我们每天人的排便的重量跟所谓的膳食纤维的摄取量是成正向的关系，所以要有排便量，一定是食物里面有相当的膳食纤维的摄取量，没有膳食纤维就没有排便的体积就会减少。那我们为什么要去重视我们的粪便的排泄量有多少呢？好像很奇怪，对不对？但是其实是因为我们如果看另外一个图形，你就会看到排便量跟人群里头的大肠癌的死亡率呈反向的关系。那有这样子的关联，就告诉我们其实粪便的量跟肠道的健康是很密切的。那看起来呢，是膳食纤维如果摄取多，排便量能够比较高，那对大肠癌的发生率是有降低的这个益处的。所以这样子的资料呢，就很清楚的告诉我们需要摄取适当量的膳食纤维。那膳食纤维的建议摄取量是怎么样？我们先跟大家介绍一下。目前的建议是你一天可以有20到35公克的膳食纤维啊，这样就可以保持肠道健康，也不需要摄取过量，因为过量基本上在肠道里面它会有它的另外一方面的副作用，所以摄取量加高没有额外的益处。那除了量之外，怎么吃就很重要了。在摄取膳食纤维的时候，一定要搭配增加水分的摄取，最理想的方式是同时有膳食纤维跟有水分。有时候觉得自然界的构造还蛮一致的，当你吃大量的蔬菜水果的时候，有纤维也有大量的水分，那这样子呢就不会担心大量的膳食纤维如果没有足够的水分
反而会造成粪便干硬，这是因为到了肠道里头去，那么水分很容易就被大肠吸收回收利用，那这时候呢膳食纤维的量增加，事实上没有让粪便柔软的这种效应啊，所以基本上需要充足的水分，这是第一个要领。那第二个呢，虽然说摄取量要适量的增加，那从我们平日的习惯到增加到健康的摄取量，如果悬殊很大，就要渐渐的增进。要知道肠道菌是一个生态系统，它要慢慢的来适应，如果一时快速的增加的话，那可能反而你会经历反效果，开始就产生胀气的现象，那你就会觉得说好像这些健康的知识都不太真实，那其实不是的，跟我们怎么使用有关。那另外要特别注意的是两个族群，儿童跟老人，其实这两个族群是最容易便秘的族群，那常常也让照护者妈妈啦或者是晚辈啦会有很多的担心，希望用各种方式来解除便秘的这些问题。但是要注意的是，对儿童来讲，他们的食量小，胃的容量小，可是他们需要的营养，成长用的营养素是很高的，所以在鼓励或提供膳食纤维的食物的时候，不要排挤掉他应该吃的营养素。所以这个时候呢一方面要提供膳食纤维丰富的食物，另外一方面就要选择高营养密度的食材。那对老人的话呢也是一样，尽量不要有非常大量的膳食纤维来排挤他的营养摄取量，因为老年人也是非常需要有充足的营养素跟能量才能够维持健康的。好，那大家可能会好奇的，究竟这个对肠道保健很好的膳食纤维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东西？好，那其实它不是单一成分，它不像我们说葡萄糖或者是说淀粉成分只有一种非常的明确，膳食纤维其实是一个组合的成分。那我这边列出几个，也许大家听过或者是不是常听过，或者是你在食物的食品标识上面会看到的一些名目。好，那纤维素、半纤维素、果胶、植物胶、木质素都是。那另外呢，在健康食品里头会用到的葡萄糖的聚糖、果聚糖、菊糖或者是寡糖类。那另外呢，动物唯一能够提供的膳食纤维就是几丁质。几丁质是什么？几丁质就是虾蟹的那个外壳。好，这些动物没有像人这样子的内骨骼，可是它们有外骨骼。那这个外骨骼的成分呢，基本上也是我们人类的消化不能够分解的。那另外还有一些就是保健食品，比方说洋车前素或者是抗性淀粉。所以食物里面呢，膳食纤维其实有这么多的成分。那你说，那我如果我要专门吃木质素，要从哪里来？或者是要吃葡聚糖从哪里来呢？对不起，除了人工纯化能够这样子的单向单品供应之外，如果是天然的食物，它基本上都是混合的。所以膳食纤维我们会很简单的分类，按照它是水溶性还是非水溶性，好，分成两大类。那水溶性的膳食纤维呢，各位可能经验里面最丰富的就是我们吃的，比方说仙草、艾玉，好，那这些果胶的成分，它在水里头粉末在水里头可以溶解，然后慢慢的它就成为凝胶。那这里呢，你可以看到各式各样的食物都可以提供水溶性的膳食纤维。那另外呢，不溶性的膳食纤维呢，主要就是不能溶解在水里面，所以如果它是粉末状的话，那么泡在水里头一段时间，你看到它还是沉淀在水里面，不会分散。然后呢，当我们吃的时候呢，会觉得它不是那种滑润凝胶的感觉，而是有沙沙的颗粒的感觉。那它的成分就包括纤维素、半纤维素、木质素，你看也是各类的食物，不管是全谷类、豆类、蔬菜、水果都会有。而且你也会看到，在水溶性膳食纤维的食物跟不溶性膳食纤维的食物里面有相同的食物。比方说，如果你今天吃苹果，其实你可以同时吃到水溶性，也可以吃到非水溶性的膳食纤维。所以天然的膳食纤维来源基本上都是混合的形态，而且没有两种食物它的膳食纤维是一模一样的。好，那这也是自然界神奇之处。所以把纤维
分成膳食纤水溶性跟非水溶性，其实是因为它们的保健功能稍稍有所不同。那以不溶性的膳食纤维来说，它很容易可以增加粪便的体积，因为它在消化道里面被微生物利用的效率会比较低，所以很容易就是形成粪便排泄出来。那即使它是不能溶解在水里面，它还是可以吸水，好像海绵吸水一样，所以它其实可以有增加粪便的保水性，那这样粪便就会因为吸水而比较柔软，不是干硬。那另外呢，所以这样子的一个两种跟粪便有关的功能，就可以预防或者是治疗便秘。那另外呢，不溶性的膳食纤维可以跟胆酸结合，那胆酸是胆固醇的代谢产物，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可以帮助胆酸排泄，就有降低血胆固醇的作用。那另外还可以预防或治疗憩室症，这是大肠容易发生的一种疾病，等一下我会再说明。那可溶性的膳食纤维可以做什么样子的功能呢？基本上它可以帮助血糖跟血脂的控制。那重点不在于说让血糖不能吸收或让血脂不能吸收，而是延缓它的吸收。所以设想一下，在我们的肠道里面，那么这些可溶性的膳食纤维就像爱玉仙草冻一样，形成这种粘稠的胶体，那里面的葡萄糖或者是脂肪类的扩散速率就会比较慢，它慢慢的接近肠细胞，慢慢的被吸收，所以血糖的浓度就不会大幅的上升。那同样的，这样子的粘稠的内容物也就可以增加饱足感，那也一样可以预防便秘。那另外呢，可溶性的膳食纤维很容易被微生物所利用，我们说它的发酵性很强，所以它很容易在我们身体里面肠道里面养大量的微生物，增加微生物的量。实际上我们的粪便大概有一半的重量是微生物，看起来好像没有什么差别，但是它不全然是食物的残渣，其实有一大半都是微生物。那这些微生物怎么来的？是我们养出来的，就利用这些膳食纤维。那可溶性的膳食纤维呢特别有效。两种膳食纤维都可以预防治疗憩室症。那它的什么叫做憩室症？好，所以这里有一个图形让你可以看到，在我们的大肠里面，肠壁比较脆弱的部分它可以凸出来，然后形成这些小小的泡状的结构，这个就称它是憩室。那有这样子的小小的泡状结构的时候，你可以想象得到食物残渣容易进去不容易出来，粪便残渣容易进去不容易出来，所以在这些憩室里面就很容易堆积很多这些长期留存下来的残渣或者是微生物，那么在里面呢就可以产生很多不良的反应，那容易产生发炎的状况等等。所以一旦如果有不小心这些憩室破裂的话，那么就会造成感染，因为里面有那么多的微生物可以作用。那为什么会有这些憩室的问题呢？事实上都是因为排便不顺畅，所以我腹部用力的挤压，那这些肠道的组织就受到压力啊，逐渐就会有这样子的形成。所以最好的预防的办法还是养成良好的排便习惯。那要养成良好的排便习惯，就要让粪便容易排除啊。所以预防呢的方式就是避免便秘。那避免便秘最好的方法就是能够有充足的膳食纤维来帮助排便。好，另外一个也是膳食纤维可以协助，也是在消化道改善的时候可以改善的一个疾病呢，我们称它是痔疮。痔疮本身不是消化道的疾病，它其实是血管的变化。那它变化的地方主要是在直肠跟肛门附近的静脉肿大。那静脉会肿大的原因也是因为腹部的用力使得血管在这里受到的压力比较大。所以排便的时候是很自然就会增加压力的一个方式。另外一个不可避免的产生痔疮的原因就是妇女怀孕。所以大部分痔疮发生的年纪，对男性可能比较年纪比较大的时候会发生，但是对女性来讲的话呢，只要怀孕之后就很容易产生痔疮。所以你看怀孕然后肥胖常坐，那任何会增加腹部压力的这些行为或者是形态都会
引发痔疮。那便秘尤其是最直接的就在直肠肛门这附近产生，经常产生很大的压力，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呢，那么从消化道这边来的预防保健就是一样避免便秘，那膳食纤维就有很大的功用。那对孕妇来讲，除了因为怀孕的时候胎儿子宫的重量之外，其实也是一样，在怀孕期就尽量避免便秘的问题，所以不会加重负担，所以整个预防的作用事实上是都是一体适用的。好，那膳食纤维的摄取量要怎么样子的来作为一个比较简便的计算呢？这里提供一些资料给各位看。平常一餐一人份的蔬果大概可以提供 1.5 公克，那如果是精致的谷类的话就只有1公克，如果是全谷类的话可以提高到 2.5 公克。所以各位可以算一下，如果我们要得到20到35公克的膳食纤维，那么这些食物类别可以怎么样子的分配。那底下呢，我们就给大家几个原则跟计算的数据供你参考。那你要怎么样子来选择含膳食纤维的食物呢？如果你是用重量来算，因为我们吃多少食物重量大概就跟我们眼前的体积比较接近，那基本上相同的重量是全谷类的膳食纤维最高，然后水果跟蔬菜差不多。那水果跟蔬菜甚至高于精致的谷类，对不对？所以选择的时候呢，你就尽量选择全谷或者是高纤的根茎类来取代精致的食物，那这些都是可以选择的。比方说一碗糙米饭，它的膳食纤维等于四碗的白米饭。好，那另外一种选择呢是控制热量相当。如果要吃只要热量一样的话呢，那么很明显的蔬菜类的膳食纤维绝对大于全谷或者是水果。所以你可以换一个方式来看，那在这里的话，一碗这个半碗的水煮青菜给你的膳食纤维就等同于两碗的白米饭了。所以这些对等值大家可以拿来好好的组合应用。那这边我们用数字来看，哪些蔬菜它的每100公克，也就是一人份的量，可以提供2公克以上的膳食纤维呢？那各位可以稍稍看一下哪些是你爱吃的。那你可以看到像台湾人最爱吃的一般年轻人也特别爱吃的蔬菜高丽菜，其实它的膳食纤维量是比较低的。所以各位可以看到，那如果用这些食材的选择的话，那么一餐自助餐下来你可以吃到将近4公克的膳食纤维。对水果的部分呢，我们就要用热量来做标准了，所以这里是营养密度，每100大卡的水果，那么它提供的膳食纤维哪些是比较高的，那这也可以作为选择的依据。所以一份水果呢，如果会选择的话，大概可以给你2公克的膳食纤维。好，那底下呢，我们就来看过去同学所提供的饮食记录，那么计算起来的膳食纤维的含量。如果我们照我们一般的习惯，我们的膳食纤维都是从蔬果而来的话，那么三餐搭配下来呢，或者是吃蔬菜或者是加水果，基本上大概可以提供差不多10公克的膳食纤维，等同于健康摄取量的只有一半的量。如果我们加一点根茎类进来的话呢，可以稍稍提高一点，但是根茎类的膳食纤维量其实还是不够高。所以呢，另外一种做法呢是开始利用全谷类，然后利用坚果类把它加进来的时候，各位可以看到膳食纤维的摄取量可以因为坚果全谷的加入整整提高一倍，那这样就比较容易满足健康的摄取量。好，那综合以上的这些资料呢，我们来看一下增加膳食纤维的方法其实有好几种，因为当你在饮食里头开始增加某种食材的时候都会有连带的影响。所以我们看到可以用的食物类别呢，从全谷根茎，然后豆类蔬菜水果都可以用，植物性的食品基本上都可以用。那如果我们是用全谷类来取代精致谷类，这是最方便的做法，因为热量食量都不会改变太多，然后膳食纤维自然就摄取增高。所以这是为什么营养学家总是建议说你先从这些全谷类的使用开始。
那另外呢，我们说，哎，我比较喜欢吃蔬菜，所以我就多选高纤蔬菜好了。那这也是一个办法。不过基本上食量一定会增加，对不对？蔬菜的体积一定要吃的比较多。过去也许只吃三份，现在你可能要吃到五份、六份，才能得到双倍的膳食纤维。好，但是它的好处是，虽然食量增加，不会改变热量的摄取。那今天如果是增加水果的话，那就等同增加主食类了。所以，这两种方式大概是最健康保险的方式了。好，所以最后呢，了解了膳食纤维的保健作用，还有它的食物来源跟建议的量之后，我们应该要付诸行动啊。那你要首先检视自己平日的饮食到底哪些是高纤的食物，是不是涵盖了这些食物类别呢？然后记下，估计一下自己的饮食习惯里面高纤的食物类摄取量多少，所以大概可以给你多少膳食纤维，是充足的还是不足的？那假如是充足的，你就可以继续维持，你也可以做一些食物的代换，就是用同样的膳食纤维量去变换不同的食物。那如果不足的话呢，就一定要有改善了，要付诸行动。所以记下来你要做什么样子的改善，你可以替换的食物有哪些，你可以改善的餐次有哪些，要从早餐开始呢，还是中餐改善，总之一定要有所作为，那么这些知识才有效果。所以有关膳食纤维的部分呢，我们就用付诸行动啊，勉励大家开始改善饮食来作为结束。我们要谈的主题是能量营养素的分配，还有需要的维生素 B 群啊。那我们会先介绍细胞里面到底能量怎么代谢，然后说明在细胞代谢的时候用的 B 群维生素有哪些，那个别 B 群维生素的功能是什么。然后最后呢，我们会用两个生理的例子来说明能量的利用实际上是一个动态的分配。其中一个例子就是我们一天之内会有的饱食进食的循环，那另外一个呢，就是用运动的时候的变化来说明。那谈到能量营养素呢，我们要从两个角度来看。第一个是饮食供应，饮食里头供应的营养素能够提供热量的基本上以三类为主啊。如果是碳水化合物的话，主要就是淀粉，那淀粉呢，它经过消化以后会供应葡萄糖作为能源。那其他的双糖单糖到了细胞内部之后呢，也会转化成为葡萄糖来利用，所以细胞直接的能源可以是葡萄糖。那油脂类呢，它在消化之后就会产生脂肪酸跟甘油。那脂肪酸是能量密度很高的营养素，所以可以供细胞利用。那另外蛋白质会分解消化成为氨基酸，然后也是一样提供细胞利用。那体内储存的能量的形式呢，最重要的还是糖类跟脂肪。蛋白质实际上是非常紧急备用的能源，那最好是不要去消耗，才不会损伤体组织。好，把细胞里面针对这些能量营养素的代谢做一个统整啊，各位可以看到有葡萄糖，有甘油脂肪酸，然后有氨基酸，就是来自饮食对应的三大类热量营养素。那么葡萄糖呢，可以进行合成的作用，也可以进行分解的作用，所以如果是合成作用的话，那可以形成肝糖在肝脏或者是肌肉里头。脂肪酸呢，如果合成油脂，那么可以储存在脂肪组织里面或者是肝脏。那么氨基酸呢，进行合成作用的时候，是每个细胞合成蛋白质所需要的一个反应。那这些热量营养素的成分呢，都可以进行分解代谢，经历中间代谢，然后进入所谓的柠檬酸循环，然后最后产生的能量的形式是以所谓的 ATP 的这种化学分子的形式。有人说 ATP 就像是能源的钞票货币一样，有 ATP 就可以执行耗能的工作。那所以这些能量营养素呢，最后都可以用来合成 ATP。 那从这个代谢路径里面，你就可以看到许多的维生素参与作用。比方说葡萄糖要合成肝糖的时候需要维生素 B6，
那脂肪酸要合成油脂的时候，需要泛酸跟烟碱素。然后在这个中间代谢的部分呢，你会看到维生素 B1、B2、B12、生物素、泛酸等等，通通会参与利用。所以整体来讲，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维生素 B 都要成群来卖呢？你常常在外面买补充剂的时候，维生素总是用 B 群的方式来提供，因为维生素 B 群有许多个成员是需要一起作用才能够完成代谢的反应的。好，所以在这里就让我们先认识一下维生素。维生素不是普通的营养素，它必须要有符合非常严格的定义。比方说，维生素是有机成分，它是由碳、氢、氧、氮所构成的。维生素不会用来产生热量，它本身不会氧化产能，但是呢，它会参与所有能量营养素的代谢，所以间接的帮助产能。维生素是必需营养素，因为如果摄取不足的话，就会产生缺乏的疾病。那这些维生素呢，是人体完全没有办法合成，或者是合成量并不够，所以我们还是要从饮食里头来做补充，才会保障健康的。一般来说，维生素的需要量很低，比起我们一天要吃60公克的蛋白质，维生素通常只要微克或者是毫克就可以的，量很少，但是却很有重要的功能。然后摄取不足的时候会有缺乏症，所以如果能够补充对了的维生素，那么那个缺乏症就会消除。所以这是必需营养素很重要的因果关系。一般维生素也是一样，分成两大类，有水溶性，有油溶性。那 B 群呢，基本上是属于水溶性的维生素，这里就列出了所有 B 群的部分。那么有一些维生素是肠道的微生物可以合成来供应我们需要的，所以 B 群里面像生物素或者是维生素 B12， 在油溶性的维生素里面，维生素 K 都是一部分由肠道的微生物所供应的。这里再一次的看到肠道微生物对营养上面很重大的贡献。如果我们用抗生素把微生物都杀灭的话，那么这些维生素的供应也会受到影响。那 B 群维生素呢，有好几个就是跟能量的代谢有关啊，所以我们把 B 群维生素的特性跟功能稍稍总合一下，它们都是水溶性的维生素，在功能上面主要是担任酵素的辅酶，所以是配合许多代谢酵素的作用。如果维生素不够，辅酶不够，那么这些酵素的活性就会大幅的降低，那这样代谢就没有办法顺利的进行。B 群维生素的特点是我们身体里头的储存量不多，所以它只能够短期的储存，短期里面足够的利用。意思就是说，如果我们饮食里面真的忽略掉了 B 群的摄取的话，那么没有多久一些不良的症状就会开始产生。那要保障 B 群维生素的充足，每天都要摄取。那缺乏的症状呢，发展很快，所以通常几个礼拜或者是几个月就会开始有一些轻微的症状产生。那维生素 B 群有可能摄取过量，现在补充剂很流行，然后很多食物可能都添加并没有告诉我们，所以过量的时候呢，身体有两种的代谢方式，一种就是怎么进来怎么出去，我们吃进去大量的维生素 B2， 然后超过身体所需要的，它就从尿液里面直接排除啊，这叫原态的排泄。那另外呢，它在体内也可以被代谢，然后代谢物一样从尿液里面排泄。什么样的剂量叫做过量而有毒性的危险呢？基本上如果我们的食用量超过10倍的建议摄取量，那这是一个参考的标准。所以接下来呢，跟能量代谢有关的维生素 B 群呢，我们会介绍至少五个。那第一个就是维生素 B1， 它是整个能量代谢里面一定要的，葡萄糖代谢一定需要的。另外它还协助神经的传导作用，那协助神经系统、神经组织的一些物质的合成。我们神经系统是一个非常耗能的系统，包括我们的脑部。那所以 B1 呢非常的重要。 B1 从哪里来呢？事实上各种食物都有，不过含量比较丰富的基本上是像我们国人
比较习惯吃的猪肉、全谷类、那豆类、只要是全谷含有这些胚的部分的都会比较高，然后另外内脏，那或者是营养强化的谷类。为什么要特别强调营养强化的谷类呢？这是因为欧美国家在1940年代就已经开始对所有的谷类，特别是他们的主食面粉，都有做营养强化措施，那其中就添加了 B1。所以东方人跟西方人不太一样，在欧美国家他们 B1 的饮食缺乏是比较少见的，因为主食都已经供应了相当大量的B1。那我们的 B1 来源主要是什么呢？主要是蛋白质类的食物，所以像猪肉啊、鸡肉啊等等肉类这些蛋白质类的食物，然后另外我们吃的比较多的米食类，如果我们今天吃比较多的全谷类的话，那也一样可以增加 B1 的摄取。B1 缺乏会产生的疾病称它是脚气病，这是一个吃米的民族非常早期非常独特的疾病。脚气病的认识跟了解基本上是从印尼爪哇，然后早期台湾在日据时代日本人族群当中脚气病的罹患率也比较高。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日本人他们身份比较高，然后经济地位比较好，他们都吃精致的白米，反而是台湾人呢经济状况比较差，只能吃比较粗糙低价的糙米，但是吃的糙米呢基本上就不会缺维生素 B1。那维生素 B1 缺乏的时候呢，其实最严重的症状是神经症状，脚气病其实是很严重的神经症状，患者站都站不起来。好，那维生素 B2 呢，它的功能也是辅酶，那它直接间接的参与 ATP 的生成，所以是参与代谢产能的功能。食物的来源呢也是一样，像内脏啦、草菇啦、蔬菜、乳制品、全谷类，这些食物含量会比较的多。那事实上B2 一般来说认为从乳制品提供的会比较丰富，所以在欧美国家也是一样，很早就实施了谷类制品的营养强化提供的 B2， 所以他们 B2 缺乏的问题比较少见。那缺乏会产生什么样子的问题呢？它实际上主要的损伤就是在所有黏膜的地方最容易受害，然后会产生发炎的症状，所以你会看到有口角炎、唇炎、舌炎、皮肤炎等等的各种不同严重程度的这些症状。有这些症状的时候呢，那么 B 群补充一下，如果能够消除那就是对症了。第三个要介绍的 B 群维生素就是烟碱素。那烟碱素呢，它参与 ATP 的合成，它同时是维护所有的黏膜系统的这个健康，很重要。那它的食物来源呢，只要有，其实 B 群的来源非常类似，蛋白质类的食物，那么草菇、坚果、乳品等等，一般来说只要有优质的动物性蛋白质的食品，基本上就会含有提供比较多的比较丰富的烟碱素。那理由是什么？理由是因为不是这些食物本身烟碱素就特别的高，它还有另外一个来源，是因为它可以提供丰富的色氨酸，这个氨基酸。那氨基酸可以转换代谢产生烟碱素，所以烟碱素呢有两个来源，一个是食物的来源，食物里面直接提供烟碱素，另外一个来源就是从色氨酸代谢转化而来，每60毫克的色氨酸就可以生成1毫克的烟碱素。所以在烟碱素的供应上面，蛋白质食物的品质非常的重要。早期在美国的南方，他们就发现说孤儿院里面营养不良的孩子就很容易有烟碱素的缺乏，可是他的工作人员却不会。那科学家花了很长的时间去了解，本来以为是传染病要找病原菌，后来发现说原来是食物里面因为饮食的品质不好，那没有办法供应充足的色氨酸，那就变成是烟碱素的不足。所以我们现在在表示说食物里面提供多少烟碱素呢，实际上是要把烟碱素的量再加上色氨酸的转化量，那整个加总起来才是总烟碱素的供应量。
那缺乏的时候呢，烟碱素缺乏会产生赖皮病，因为它在皮肤上面会产生非常非常严重的坏死的问题。那赖皮病呢，它的症状被称为有 4D ABCD 的 D 哈 4D 的症状。那哪四个 D 呢？一个是皮肤炎 Dermatitis D 字头，第二个是腹泻 Diarrhea 也是 D 字头，然后失智就是影响到脑神经的功能 Dementia， 然后最后呢死亡 Death，是非常严重的一个维生素缺乏的疾病。那么皮肤炎、腹泻，这都是从黏膜层、肠道的黏膜、皮肤的黏膜。所以很多时候，当我们看到我们的皮肤，你看得见的黏膜层的症状的时候，你要联想到体内的黏膜层也同样的受伤。好，接下来是维生素 B6。维生素 B6 很特别，是它主要的是负责氨基酸的代谢，所以任何时候碰到蛋白质、氨基酸的代谢，一定需要维生素 B6 来做它的辅助酵素的反应。那举例来讲，比方说刚才讲的色氨酸要转换成为烟碱素，这个反应里面需要 B6， 所以你从这个反应会看到维生素之间的互相搭配。当严重缺乏的时候，会引发一连串相关的维生素缺乏症。那另外呢，氨基酸可以代谢产生神经传导物质，那这个代谢也需要 B6， 所以 B6 缺乏的时候就会影响到神经传导。那另外氨基酸也会代谢产生许多的荷尔蒙，跟我们的情绪啊等等有关，所以 B6 也会有间接就有这样子的影响。好，食物来源，维生素 B6 主要储存在肌肉组织，所以各种肉类的食品含量都会相当的丰富才对。那接下来呢，另外一个 B 群是泛酸。那泛酸呢很特别，是因为它专门参与脂肪酸的合成，所以脂肪酸的代谢反应里面就一定要有泛酸这样子的辅酶。那另外它也参与神经传导物质的合成。泛酸的名字告诉我们，它就是各种食物里面都有，所以我们的各式各样的食物里面都含量相当的丰富，那所以缺乏问题就相当少见。我们几乎没有听过有泛酸的缺乏症状，好，除非在实验室里面有研究人员特别去控制，不然在日常生活里面是不会有的。好，那最后一个要介绍的是生物素，这个B 群的维生素，它呢广泛的参与三大热量营养素的代谢，同时它也参与核酸的代谢DNA RNA 的代谢，所以它跟我们的细胞的增生有很密切的关系。那生物素呢，它也是一样广泛存在各种食物，另外它有一个体内的来源，就是我们肠道的菌虫可以合成，而且它合成的生物素真的是可以供宿主的利用，所以可以了解，如果有抗生素的服用的话，那么杀灭细菌的时候是不分益菌或者是害菌的，那这时候呢就会消除我们影响我们生物素的供应了。所以在某些食用抗生素的时期，必要的时候可能就要做一些 B 群维生素的补充。那缺乏的问题呢也是一样极为少见，可是有一个缺乏症确实是跟有一个缺乏的原因确实是跟我们饮食有很密切的关系。其实发现 biotin 的缺乏是因为很多民间的偏方都认为说吃生蛋白是有保健的效益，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这样子的说法。好，而且显然在东方跟西方都有这种经验。可是生蛋白，也就是蛋白没有经过加热的话，它里面含有另外一个蛋白质成分叫做 avidin， 这个成分会跟生物素做非常密切的结合，那这时候生物素就没有办法吸收了，所以大量的生蛋白就会造成真的人体生物素的缺乏。幸好 avidin 这个蛋白质加热就可以破坏，所以我们吃蛋白的时候一定要吃熟的蛋白，不要为了保健而给你所爱的人，比方说小孩啦、年轻人啦、老人啦，去吃生蛋白的食物。好，所以有关跟能量代谢需要的 B 群维生素呢，我们就介绍了这几个。那接下来呢，要再一次的说明
能量营养素，它是一个不断的进行动态的分配，跟我们一日的生活还有生活里面的活动是有关联的。为什么会要动态的分配？是因为我们的能量供应并不是像电力一样的持续稳定的供应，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不同的生理状态就需要有调节分配的这样子的机制。那举个例子来讲，我们一天里头有吃饭的时刻，有两餐之间的时刻，还有隔夜不吃饭的这些时刻。那在这些情况之下呢，我们身体仍然要维持血糖是稳定的，才不会造成脑细胞缺少糖分，然后它的代谢受到影响。另外，所有的基础代谢率每个细胞都需要满足，所以血糖跟能量要稳定的供应。但是我们真正获取能量的方式呢，在一天里面是不一样的。当你进餐的时候，一下子进来很大量的能量，可是当下身体并不需要那么多能量，那这时候多余的能量怎么办呢？这里要有储存的机制。然后两餐之间呢，身体照样需要能量，血液照样需要维持血糖，可是没有能量从食物来供应了，那这时候就要靠体内储存的能量来供应。那到了晚上，整个晚上也可能有12小时都没有吃什么东西，那短期内完全没有饮食的供应，可是基础代谢率仍然要维持，血糖也不能过低啊。那延伸，如果比较长期的饥饿数周或者是数个月没有饮食的供应的话，那更需要体内有一个能量分配的状况所以在营养素的分配上面，我们来说明一下这些不同的状况之下，怎么样妥善的利用饮食的能量，又能够维持体内的能量的充足。那我们把它分成从进餐期开始介绍。那进餐期的特点是摄取的能量远多于当时那个时刻当下所需，所以这个时候身体的机制是把葡萄糖、氨基酸、脂肪全部都尽量的储存在体内。那这时候呢，氨基酸做什么用？氨基酸用来合成蛋白质。那如果过量的话呢，它就要代谢产生脂肪。油脂呢，过量了就要把它形成体内的脂肪，然后储存在脂肪组织里面。在进餐的这段时间，胰岛素的作用非常的强。那胰岛素是一个促进合成作用的、促进储存效应的荷尔蒙，所以在我们进餐的这一段时间之内餐后的几个小时之内，身体很努力的把大量获取的热量营养素转换成为体内各种储存的方式。所以在这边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在这个图上你可以稍稍追踪一下，比方说葡萄糖会到哪里去呢？那葡萄糖会到肝脏形成肝糖葡萄糖会到肌肉形成肌肉里头的肝糖，那供肌肉来使用。脂肪会到哪里去呢？脂肪会到脂肪组织去，然后形成在脂肪组织里头的储存。所以你可以追踪每一个能量营养素它的去处知道你的身体在进餐的时候到底在哪些组织跟器官在为我们进行反应。好，吃过饭后就进入到餐后期了。餐后期的时段没有再从外界来的能源，那简单的说就是葡萄糖不会，血糖的浓度慢慢的就降低了。可是怎么维持它稳定的供应呢？如果没有来源，那么血糖就可以一直降一直降降下去了，对不对？变成低血糖。所以我们的血糖会稳定，表示说体内一定有供应血糖的方式。那在这个图像里面呢，你可以看到我特别把血糖的来源还有能量的来源用红色的箭头表达出来。血糖主要是从肝脏的肝糖分解来供应。那所有全身的组织特别是肌肉，它需要的能源呢不是靠葡萄糖，而是靠脂肪酸，所以这个时候储存在脂肪组织的脂肪酸就派上用场了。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些营养素的流向，好，那它的来源我们用红色的箭头表示。好，所以在吃饭之后的短短的几个小时跟比较长的进食的时间之下呢，那我们可以看到能量的分配会是什么样的状况。就像前面的这个说明一样，现在我们把整个好几个组织连贯在一起看，你可以看到的是肝糖分解来供应
中枢神经系统的能量的需求，那就是供应葡萄糖了。那另外呢，肝糖的分解基本上来供应红血球，所以这里是维持血糖的机制。那另外能量的机制呢，就靠脂肪组织提供的脂肪酸，这个脂肪酸可以到肌肉去用，可以到肝脏去用。那如果进食的时间加长，就像我们隔夜的情况会怎么样呢？那这里你就会看到许多实线的部分，说明它主要利用的营养素的状况。那葡萄糖还是尽量的提供给脑部来用，它的来源还是肝脏的肝糖为主。肝糖用完了怎么办？肝糖用完了之后，就需要靠我们的肌肉来供应，从氨基酸转化成为葡萄糖来供应。所以这个时候肌肉就开始消耗它的蛋白质了。那另外呢，脂肪组织呢还是持续源源不绝的把脂肪分解，然后供应脂肪酸给脑部以外的所有的组织来运用，其中也包括肌肉组织的运用。所以我们可以说，在隔夜的时候，那么脂肪酸是我们主要的能源，可是它慢慢的就会氧化不完全，会产生酮体。氧化不完全的原因是因为没有足够的碳水化合物的供应了。好，所以呢，我们来比较一下短期的进食跟长期的饥饿之间代谢上面有什么不一样。那在这里的话呢，这个图上面虚线的路径代表的就是比较稍稍中长期的这种进食，我们可以拿隔夜或者是两天不吃饭来做例子。那它主要的特点是什么？各位可以看到，在没有比较长期没有饮食营养素的供应的时候，脂肪组织其实是站在舞台的中央。那另外呢，肌肉呢需要提供蛋白质，它的蛋白质分解产生的氨基酸，这些氨基酸主要的功能，一方面是供应肌肉自己本身的能源，另外一方面就是要到肝脏去转化成为葡萄糖来供脑部的利用。那全身的能量的利用呢，就靠脂肪组织的脂肪酸然后分解来供应。可是因为糖类越来越短缺了，所以脂肪酸的氧化不会完全，它会产生酮体。那酮体大量堆积的时候，一方面它会从尿液里面排泄出来，另外一方面它其实累积下来对细胞是有毒的。大量的酮体堆积事实上会造成脑部细胞的损伤，会造成昏迷的。好，那同样的这个代谢图呢，如果我们看实线的路径的话，那么这就是饥饿期的。饥饿期我们讲的就是一个礼拜以上不吃东西，没有外界饮食的能量的供应，这个时候脑部也必须要做出牺牲跟适应，所以脑部会开始利用不完全的脂肪酸代谢物。那酮体怎么来呢？酮体是由肝脏供应的。肌肉蛋白质要继续的分解，继续的供应自己本身，还有维持少量的葡萄糖的生成。这个时候全身基本上都几乎是需要依靠脂肪酸的供应。那脂肪酸却氧化不完全，所以酮体是在肝脏合成，生成之后透过血液循环，那也直接可以送到脑部去利用。好，所以这是不同的能量供应的充足程度，我们可以看到体内实际上是有一个渐进式的代谢的调试，它每天都在我们的体内进行。好，所以到了饥饿时期的时候呢，随着饥饿的时间的增长，你稍稍看一下这些能量的代谢的状况。好，那每一个数字都是指24小时里面会消耗或者是产生的能量营养素。那如果是三天的进食或者是40天的进食，会有什么结果呢？第一个优先要看的就是脑部到底会用什么样的能源。所以你可以看到，在进食的初期，葡萄糖是主要的能源，使用少数的酮体来补充跟供应。等到第40天的时候，时间加长的时候，渐渐的葡萄糖不足了，那么脑部所利用的主要能源就是由酮体而来，所以这个时候是靠脂肪酸间接的来做供应。那么脂肪组织很重要，所以脂肪组织的脂解作用呢，在整个
进食的期间、饥饿的期间，基本上每一天大概都要分解掉180公克。那肌肉蛋白质的分解呢，你可以看到在进食的初期，肌肉蛋白质的分解程度量非常的高，可以高到75公克。可是身体如果我们继续把肌肉分解掉的话，事实上是会致命的。所以身体的保命的措施呢，就是减少肌肉蛋白质的分解，那这时候整个活动量都会降低。所以从这个资料你也可以看到，为什么在控制体重的时候，其实初期减少饮食、减少热量的摄取，对肌肉的伤害事实上是非常大的。那必须要非常小心的，怎么样子的去保护肌肉的蛋白质。那肝脏的部分呢？肝脏实在是我们营养代谢、能量分配的中心，所以在需要葡萄糖的时候，肝脏是合成葡萄糖或供应葡萄糖的主要的器官，它从肝糖分解而来，可以利用氨基酸来合成。所以初期的时候呢，这里利用了非常多的供应非常多的葡萄糖，可是时间长了之后它几乎减半。然后肝脏利用脂肪酸也可以提供酮体，那这时候呢，酮体就变成是全身最主要的能量的来源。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对肝脏来讲，它实在是一个不断的在分配体内的热量营养素，必要的时候要牺牲自己的肝糖来供应的这样子的一个组织。所以肝脏非常的重要。好，那了解了一天的这个饱食进食的循环之后呢，接下来要把运动营养的部分再跟大家说明一下。现在我们在生活里面，日常生活里面也会提高运动量，好，活动量。所以我们身体所有活动所需要的能量都是由营养素来供应。那这个供应的模式其实跟一天里面的饱食进食的这个循环非常的类似，只是这里我们特别专注的是肌肉的能量来源从哪里来。肌肉自己本身有一个功能的系统，事实上它可以透过无氧的系统来功能。那一个是叫做磷酸肌酸的系统，另外一个是乳酸的系统，这两个都不需要消耗氧气，而且在肌肉内部就可以快速的供应，所以是一个非常及时的供应系统。但是这两个系统，这两个无氧系统，它能够支持的时间非常的短，所以真的是要做比较长期或者是剧烈性的活动的时候，需要依靠有氧系统。有氧系统所需要的能量营养素，除了使用肌肉自己本身的储存之外，会需要从其他组织来供应，透过血液循环来供应。所以你可以看到，肌肉自己本身有的营养素就是肌肉的肝糖，或者是肌肉自己本身的三酸甘油脂。那么需要靠外界来供应的，就包括由血浆运送而来的葡萄糖跟血浆运送而来的脂肪酸。那这里可以看到，血浆的葡萄糖从哪里来？从肝脏。血浆的脂肪酸从哪里来？从脂肪组织。好，所以呢，我们可以再看一下这个，随着运动的时间，如果在两个小时之内的运动，那么能量会是怎么样子的一个供应系统呢？肌肉所用的能量，一开始的时候是无氧系统，但是这个无氧系统呢，很快就消耗掉了，大概差不多到20分钟的时候呢，实际上已经所剩无几了。但是在这个消耗的过程，你也可以看到有氧系统就逐渐逐渐的增强，大约20分钟之后，有氧系统的供应大概就是火力全开。那这时候有氧系统扮演很重要的角色。好，那我们的营养素的热量营养素的利用呢，跟运动的强度有关系，所以这里也给各位一个图表来说明。好，我们的运动强度呢，可以用耗氧量来表示。一个人有他运动最大的耗氧量，那其他比较弱、微弱、中等的运动强度呢，我们就用最大耗氧量的比例来做一个分级。所以你可以这样子看，如果耗氧量只达到最大耗氧量的25%、30%左右的话，那我们说这是低强度的运动。你日常的步行就是这样子的运动程度啊。那如果达到65%的话呢，差不多就等于是跑步的这种运动的程度。那如果比跑步还要剧烈的运动的话，那么耗氧量就可以达到将近85%的最大耗氧量。好，所以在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图形里面一样有三种的
有四种的热量营养素，从肌肉自己本身储存的糖类跟脂肪，从血浆里头运送进来的糖类跟脂肪。我们日常生活的时候，肌肉的能源80%到90%都是由脂肪酸来供应，糖类一部分，蛋白质是很少很少的。当我们进行运动的时候呢，你可以看到低运动强度的时候主要靠什么？靠脂肪酸，这个的用量是最大的，其他三种的营养素用量很低，所以不太去消耗肌肉自己本身储存的能源，而是利用血液里头来供应的脂肪酸。所以低强度的运动事实上是你消耗脂肪的有氧反应。那如果到了这个跑步的时候的话呢，你会看到一样脂肪酸的消耗，不管是从血浆里头来或者是肌肉自己储存的，其实占很大的比例。肌肉自己的肝糖能用的不多，那一部分会用到从血液来的葡萄糖，或者说是肝脏的肝糖，但是肝糖利用完了以后，这边的供应就不是那么够了。最大的运动量的时候，运动强度大的时候，实际上糖类的供应会比较重要。肌肉里面有没有肝糖其实非常的重要，因为当你做剧烈的活动的时候，非常需要的是及时快速的能量供应。脂肪酸的氧化是比较缓慢的作用，所以这个时候呢，脂肪酸的利用反而供不应急。但是如果肌肉储存有大量的肝糖的话，在这种短时间快速的运动上面就是争胜的关键了。那我们平常个人的运动，在配合不同的运动强度的时候，其实能源的供应也跟运动员是类似的。那也许我们会比较是在低跟中度强度的这样子的有氧运动之下，你可以看到对于这个脂肪酸的消耗其实是非常有帮助的，反而不见得要做到非常大或者是非常剧烈的运动。那在这里有关运动的部分也反映了我们身体是怎么样子的，因应我们的生理状况，然后去做最好的能量的分配调整，来满足我们活动的需要。要快的时候要够快，要量的时候就要动员全身不同的组织来共同的配合，然后透过血液循环来做最完整的供应。所以今天有关能量营养素在不同生理状况的分配利用呢，我们就介绍到这里。